前中国乒乓球世界冠军邓亚萍领军的极客搜索引擎即将裁员100人。网上有消息披露，邓亚萍因为极客搜索花钱太多，经营不善，去年底遭到人民日报社副总编辑马丽的批评。也有多个传言指称，极客搜索2年花掉20亿元，占有率却低于1/1，使用率几乎为零。极客搜索的前身是人民网推出的人民搜索，被媒体比喻为搜索行业的国家队。2010年，人民网推出人民搜索，使用勾搜域名。运营一年后的人民搜索使用新域名 Jike， 新域名有即刻、解渴等含义。2012年6月，即刻搜索全新改版，使用全新商标，突出字母 I 与即刻两个字。邓亚萍是一名退役女乒乓球运动员，拥有4块奥运金牌，剑桥大学博士学位。求学期间兼任国际奥委会和北京奥组委工作。2010年9月，邓亚萍出任人民日报社副秘书长兼人民搜索网络股份公司总经理。2月17号，有网友匿名透露，即刻搜索到现在基本没有收益，领导不愿意了，把小邓教训了一通，于是一张100人裁员名单出炉了，据说近期就将公布。根据人民网招股说明书，2010年人民搜索营业收入为零，净利润却达3000多万元。也有多个传言指称，即刻搜索2年花掉20亿元，而去年中国搜索引擎访问量前10名，即刻搜索不见踪影，占有率低于1/1，使用率几乎为零。曾经担任微软公司全球副总裁和谷歌中国区总裁的李开复17号在推特发文说，我在新浪、腾讯都被禁言3天。稍早前，网友广传李开复一篇被删除的微博，据说李开复问了邓亚萍几个问题后被禁言。李开复问：一，为何用纳税人的钱来做商业运营，花了纳税人20亿打水漂，黑点吧。二，做搜索引擎却没有信息通畅开放的信念，可能有戏吗？他咋连微博也没？三，搜索引擎公司老总为何党任命？四，如果当年美国民主党任命菲利普斯任谷歌 CEO， 谷歌能打败雅虎吗？南都网引述业内人士的话表示，搜索引擎市场已经接近饱和，连百度这样的巨鳄都面临着衰退。近来360搜索搜狗呈上升趋势，凭的是浏览器入口的优势。网传腾讯的搜搜也面临被搜狗纳入囊中的命运，而像即刻这样的愣头青想在对手环境的市场里闯出一番名堂，可能性很小。他可能不懂业务，但是我觉得他就是懂业务的话，他这个搜索引擎他也不能这个市场化，有一些敏感的信息搜索不到，就是说用户需要的那些东西搜索不到，他这样的话，他肯定就没有市场嘛，没有市场就搞不下去了。2010年12月，邓亚萍在北京邮电大学的一次演讲中声称，人民日报创刊62年，从来没有出过假新闻，而遭到舆论炮轰，幼稚。他上人民网那个当总裁的时候，不是说人民日报从来就没有说过瞎话吗？一个最基本的历史常识他不知道。第二，最基本的良知他都不知道，这个官员能称职吗？这是共产党用准的这种方式了。现在的官员就是希望用自己的人嘛，没有竞争嘛。李开复发出被禁言的推文1小时后，又在推特转发一条博文，题为习近平对中国共产党而言要容得下尖锐批评。李开复推文说，习近平表示，共产党要容得下尖锐批评，做到有则改之，无则加勉。对党外人士而言，要敢于讲真话，敢于讲逆耳之言，真实反映群众心声，做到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有人向邓亚萍发问，人民搜索究竟是为党搜索还是为人民搜索？邓亚萍当时连忙转移话题，没有作答。